因为我比较站上去还是很难。那哎、欸，我很高兴，因为这几天我都笑得比欧院长灿烂一点。那哎、欸，我讲两个小故事，很习惯这样，因为我们台南院很认真，所以我们都早上7:50开经管会议，那跟各位讲，跟校长公说7就要开会了。所以，昨天前天都要开会。那我习惯我住在东区，车子往左边走就要到台南院，因为要往右边走就到成大区这样。那这两天我都是开错了，都要开到台南院，其实上我已经回成大了。那我觉得，结果我昨天在跟欧院长分享这件事的时候，他说他更离谱啊。他昨天应该到台南医院来，可是他开车开到成大停车场的时候才发现，哎，这个不对了。所以我们相信欧院长那么执着、那么认真，台南医院吸引过来之后，未来应该是没什么问题这样子。那过去的4年来，我们做了一些的努力哦，因为台南医院是有很多历史的一些原因，那我们认真的先从硬体上把它处理掉这样子那。现在大概都应该整个都处理掉，接下来刚刚黄副讲的我们房舍的建设就都没有问题，因为我们的医护会很大的帮忙这样。那哎，两个礼拜前，那我的小孩子就来，因为他说哎，爸爸你要卸任了哦，那我来跟你看一下这家医院怎么样，他们也很少到我工作的地方来。他会刷我的卡，但是不太关心我这样。OK， 那他就走到那个我们的那个中山路那边的时候，他就突然说：“哎、爸爸，这个是以前是南湾公园哎，它怎么变成这样子？”哦，我说：“这个不是变得很漂亮吗？”他跟我爸人说：“我童年的记忆都毁了啦。”那意思就是说，我们觉得好的时候，从某一个世代的觉得可能不好，因为在他那一个世代里面，他只记得。南方公园不记得台南医院这样子。那因为我的女儿，我在我刚刚上任的时候也跟我讲说你要去哪里，我说我要去台南医院，我说不是啊，那你是南方公园不是要台南医院这样子。 OK， 那这个其实是告诉我们在整个的过程当中要有很多的努力。那我们先把硬体的努力做好之后，其实在过去的几年台南医院还有很多需要改善的空间，那我们在医务会的督促下努力的做了，我们常常都做得不太好，他们都手下留情，那给我们很多的鼓励啊，非常谢谢。那当然更重要的是来自成大很多无私的贡献，这样跟各位报告了，我们那个心导管是成大免费赠送的，我们里面的洗肾机也是成大免费赠送，因为有很多的状况，只要我发现成大有东西我们都会去搬，我们常常都谢副知道了哈，我们常常器械都买不太够哈，那就常常回成大借不必钱的那个器械来开刀这样。那这个是再次的感谢，也跟医务会报告哈，成大其实都输血给台南医院这样啊。各位我们的有院不要太羡慕哈，因为你们假设要这样子也可以，要好好的跟我们省校长关说，省校长也会输血给各位这样子。那我要讲的是，我们不止这样子，虽然我们有很多的还没有做得很好的地方，可是我们知道医护会每年会对我们26家。医院有一个客观的病安的一些调查，在病安的调查里面有一项我觉得蛮重要的，就是病人的满意度。那在10所医护会的固定区域医院里面，台南医院这过去几年来都不是第一名就是第二名这样。那我想来自病人的肯定比其他的指标还更重要。那再次的感谢，这个是大家的努力，医护会的努力，成大努力，还有我们同仁努力。我希望这些东西，台南医院在欧院长的领导下，应该会越来越好。再次的感谢过去4年半来各位对我们台南医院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新任院长致辞，请欧建惠院长致辞。